水果台女艺人大闹高铁站遭刑拘，万能网友扒出其背景后拍手称快。我们知道，在高铁站或者机场等人流量巨大的公共场合，保持安稳秩序是非常有必要的。然而近两年来，不断传出艺人在这些场合大闹的消息。前段时间的曾轶可事件想必大家都听说过了，可这件事过去还没几个月，芒果台一位女艺人在高铁站耍泼的讯息就登上了新闻。得知这样的结果，群众拍手称快，认为像她这般不顾公共秩序、只顾私利大吵大闹的乘客，工作人员就应该保持零容忍的态度。在叫好的同时，部分热心网友经过不懈努力，总算是扒出了此女的真实身份。可谁知人心隔肚皮，没想到外表萝莉的她，内心却十分暴力。就她对高铁站工作人员的态度而言，可窥见生活中她待人接物的方式，她应该还不明白尊重别人就是尊重自己的道理。